在等待上菜的时间，罗辑问起大使现在的生活，这时才问起这个，他有种愧疚感。但回想这一天，他就像一个上了发条的机器，一直被推着走，这才有了一点儿空闲时间。他们让我退休，待遇也不错。史强简单地说。是公安局，还是你后来的那个单位？他们都还在吗？都在，而且公安局还叫公安局，公共安全事务局，但在冬眠前已经和我没关系了。我后来的单位现在属于亚洲舰队，你知道舰队本身就是一个大国，那我现在是外国人了。大使说着，长长的吐出一口烟，两眼盯着上升的烟雾，像是在努力解开一个谜团。国家已经不是以前的意义了，这世界变化的真是让人困惑。不过大使，好在你我都属于那类没心没肺的人，怎么着都能过下去，而且过得好。罗老弟，说句实话，有些事情我还真没你豁达，没你看得开。我要是像你这么历练上一遭，可能早散架了。罗辑拿起桌上那个揉成团的烟盒，展开来，发现上面的图像还能显示，只是有些变色，正在重播绿叶集团的广告。罗辑说，不管是当救世主还是成了难民，我总能利用现有的资源尽量过得快活。你可以认为我自私，但说实话，这是我唯一看得上自己的一点。大使，我可要说你一句，你这人看上去大大咧咧，骨子里还是个重责任的人。现在把责任彻底扔了吧，看看这个时代，谁还用得着我们？及时行乐就是我们最神圣的责任。要那样，你现在可是吃什么都不香了。大使把烟蒂扔进桌子上的烟缸，激活了烟缸的香烟广告。罗辑自觉失言，大使，你对我的责任当然是要尽的。我离了你活不了，你今天已经救了我3次命了，至少2次半。不能见死不救，是不是？我就这个命，救你命的命。大使不以为然地说，同时眼睛四下瞄着，可能是想找个卖烟的地方。然后他把目光收回来，探头低声对罗辑说，不过老弟，你当救世主还真有一阵当真了呢。谁在那个位置上也不可能心智健全，好在我恢复正常了。你怎么会想到对星星发咒语呢？我那时已经是一个严重的妄想症患者了，不堪回首啊。但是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敢肯定，在苏醒前，他们不但治好了我的病，还在睡眠状态下对我进行过精神治疗。真的，现在的我与那时根本就不是一个人。我怎么会傻到有那种想法，那种妄想？什么妄想？说说看。1、2句说不清，再说也没什么意思。你在以前的工作中肯定也遇到过妄想症患者，比如总觉得有人要杀他，听这种人的话有意思吗？罗辑说着，把手中的烟盒慢慢撕碎。这次显示被破坏了，但碎纸片仍在闪烁，成了光怪陆离的一堆。好啊，说件喜事儿，我儿子还活着。什么？罗辑吃惊的差点跳起来。我也是前天才知道，是他找到我，还没见他的面，只通了电话。他不是……我也不知道他在监狱里待了多长时间，后来也冬眠了，说是要到未来来看我。
谁知道这小子哪来那么多钱？他现在在地面上，说好明天过来。罗辑兴奋地站了起来，把闪光的纸片扔了一地。哎，大使，这简直是……哎，我们得好好喝2瓶。喝吧，这时候的酒太难喝，但劲儿可没减小。这时菜上来了，罗辑一样都没认出是什么。大使说：“好吃不了，倒是有供应传统农产品的饭店，但那都是很高档的地方。等小明来了，我们就去那里吃。”但罗辑的注意力已经转移到服务员身上。这个女孩无论是相貌还是身材都美得有些不真实。罗辑还发现，餐厅中在席间袅袅穿行的其他服务员也都是这种天仙般的形象。嘿嘿，别盯着他傻看，假的。大使头也不抬地说：“机器人。”罗辑问：“这个未来总算有了一样他儿时在科幻小说中看到的东西。”算是吧。哎，怎么叫算是呢？大使指指机器服务员说：“傻妞一个，就会上菜。他们走的路线都是固定好的，傻到什么程度？我见过一次饭桌临时挪了地方，他们照样往原地放盘子，结果噼里啪啦都摔了。”机器服务员上完了菜，露出甜美的笑容说：“请2位慢用。”他的声音不是机器腔，十分柔美。接着他伸出一只纤纤素手，拿起了史强前面的一把餐刀。大使的眼睛闪电般的从服务员拿餐刀的手上移到对面的罗辑身上，他敏捷地跳起来，探身越过桌面，把罗辑从椅子上猛地拉下来。几乎与此同时，美女机器人挥刀刺去，餐刀刺在原来是罗辑心脏的位置，有力地穿透了椅背。椅子被激活的信息界面闪亮起来。机器人抽回刀，另一只手仍拿着托盘站在桌旁，那甜美的笑还留在他那美得不真实的脸蛋上。惊慌失措的罗辑挣扎着站起来，朝大使身后躲。史强摆摆手：“别怕，他没那么灵活。”果然，机器美女站着没动，继续持刀微笑，再次用柔美的声音说：“请2位先生慢用。”周围被惊动的食客们纷纷围拢过来，吃惊地看着这诡异的场面。然后值班经理很快赶来了，在听到大使控告餐厅的机器人杀人时，他连连摇头：“先生，不可能的，他的视觉看不到人，只能看到桌子和椅子上的传感器。我证明他是拿餐刀刺杀这位先生的，我们都亲眼看见了。”一个人大声说，围观的人们也纷纷做出证明。就在值班经理仍想否认时，机器人美女再次挥刀向椅背刺去，餐刀精确地穿进上次刺出的洞，引来一片惊呼声。 2位先生，请慢用。机器美女微笑着说。餐厅里又有几个人过来了，其中有他们的工程师。他在美女的后脑部按了一下，美女的表情变得严肃起来，说道：“强制关机，断点资料，已备份。”然后就僵站在那里不动了。可能是软件故障。工程师擦着冷汗说：“常见的事儿吗？”大使讥笑着问：“不，我发誓，这事儿我听都没听说过。”工程师说着，指挥2名侍者把机器人搬走。值班经理
则极力对食客们解释说，在故障原因查清之前，将用真人来服务。但餐厅里的人还是走了一大半。先生，你们的反应真快！一个旁观者敬佩地说。冬眠者，他们那个时代，人们对这类突发事件都有足够的应付能力。另一个人说，他的衣服上映出一个武侠剑客。值班经理对罗辑和史强说，二位先生，这真的是，不过我保证你们会得到赔偿的。那好，我们接着吃吧。大使招呼罗辑又在饭桌旁坐下来，真人服务员把刚才弄洒的菜又重新端上了一份。罗辑坐在那里，惊魂未定，椅子靠背上的洞让他后背很不舒服。大使，好像这整个世界都在和我过不去。本来我对这个世界印象挺好的。大使看着菜盘沉思着说，关于这事儿，我有了一些想法。他抬起头给罗辑倒酒。先别管他，回去再和你细说吧。来，及时行乐，活一天算一天，活1小时算1小时。罗辑举起酒杯，祝贺你，还有儿子。你真的没事儿？大使笑望着罗辑说，我救世主都当过了，还怕什么？罗辑耸耸肩，然后喝干了一杯，酒的味道让他咧嘴皱眉。这好像是火箭燃料。我就服你这一点，老弟，我一直就服你这一点。大使竖起拇指说。史强住的叶子位于这棵树的顶部，是一套很宽敞的房间，生活设施齐全，舒适，有健身房，甚至还有一个带喷泉的室内花园。史强说，这是舰队给我的临时住所，他们说我可以用退休金买一片更好的叶子。现在人们都住得这样宽敞吗？应该是吧。这种建筑能最好的利用空间，一大片叶子就顶我们那时的一幢楼呢。不过主要还是因为人少了，大低谷以后人少了很多。大使，你的国家可是在太空中。我不会去那儿，我不是已经退休了吗？罗辑在这里感到眼睛舒服了许多，主要是因为史强把房间里的大部分信息窗口都关上了，但还是有零星的几个在墙面和地板上闪动着。史强用脚点着地板上的一个操作界面，把一堵墙全部调成透明的。夜色中的城市在他们面前展开，是一片璀璨的巨型圣诞树的森林，飞车流的光链穿行其间。罗辑走到沙发前，他摸着像大理石般坚硬。这是做的吗？他问。得到大使肯定的回答后，他小心地坐了上去，感觉却像陷到一块软泥里。原来沙发的坐垫和靠背能够自动适应人体的形状，给坐在上面的人形成一个与其身体表面完全贴合的模子，使压强最小。2个世纪前，他在联合国大厦静思室中那块铁矿石上的幻觉变成了现实。有安眠药吗？罗辑问。来到这个他认为安全的空间里，疲惫才向他袭来。没有，在这儿就可以买。大使说着又在墙上操作起来。这里非处方安眠药，这个梦河。罗辑以为他
他又要看到什么网络传输硬件之类的高技术，但事情比他想的简单。几分钟后，一辆小型送货飞车悬停在透明的墙壁外，用一只细长的机械手把药从透明墙上刚出现的圆洞中递进来。罗辑接过大使递来的药，这倒是一个传统的包装盒，没有什么显示被激活。他看到说明是每次一粒，就拆开包装，拿出一粒，伸手去拿茶几上的水杯。你等等！大使从罗辑手中拿过药盒，细细看了看，又递给罗辑。这上面写的是什么？我要的药名叫梦河。罗辑看到那是一长串很复杂的英文药名，我也不认识，不过肯定不是什么梦河。史强在茶几上激活了一个窗口，开始在上面寻找医疗咨询。在罗辑的协助下，他终于找到了一家。那名穿白衣的咨询医生看了看药盒，把眼睛转向拿药盒的大使，目光有些异样。这是哪儿来的？医生警觉地问。买的？就在这里买的？不可能，这是一类处方药，只能在冬眠中心内部使用。这和冬眠有什么关系啊？这是短期冬眠药物，可以使人进入10天至1年的冬眠期。吃了就行吗？不，在服药后要有一整套系统在体外维持人体的内循环功能，才能实现短期冬眠。要是只吃药呢，那你死定了，但死得很舒服，所以这东西常被用来自杀。史强关闭了窗口，把药盒扔到茶几上，与罗辑对视良久。妈的！罗辑说，猛地躺回沙发上。就在这时，他遭遇了今天的最后一次未遂谋杀。当罗辑的头靠到沙发靠背上时，坚硬的靠背迅速适应他的后脑勺的形状，开始为他的那个部位形成印模。但这个过程没有停止，罗辑的头和颈部一直陷下去，然后靠背在颈部两侧的部分形成了一双触手，死死地卡住了罗辑的脖子。他甚至没来得及叫出声来，只能张大嘴，眼睛突出，两手乱抓。